今天非常高兴来到咱们群英会啊。哎，来天津演出。学生不才王耀宗，他是谁不重要，到我这不重要啊，你得抱我。我抱你我怕累着。这个你抱我还怕镶你身上呢。干嘛你抱我名字？你的名字没有必要。什么？怎么没必要啊？就是您在天津，大伙儿对您很熟悉。我本来就天津人。哎，他是天津人，来到这里，天津的朋友都给掌声鼓励。哎，天津人那叫好客，也绝对的好客。我就想啊，在天津找个对象。您现在还单着呢？那可不，一个人啊，到哪儿都没人管。不是吗？我这大褂本身白的，你看现在这色儿，你琢磨。你也算是精英了，怎么还单着了？我已经很努力的在工作。没错啊，当然了，这还得看时运、看命运、看能力、看机会、看很多啊。哎，但是我已经很努力了。哎，你得先吸引到异性。您说这句话确实有道理。我分析了一下啊，吸引对方、吸引异性，有三点特别的有魅力。哦，就有三个时候最有魅力。男人要记住了啊。啊，您说这第一个时候，第一就是在工作的时候，男人工作的那种专注、那种自信、那种魅力的散发，非常吸引女孩，还有点道理啊。嗯，第二啊，就是在结账的时候，买单。哎，男人在买单结账的时候超级有魅力，是吗？女朋友买了一大堆的东西，往这一放，看这男人很帅的，砰。把卡就拔出来，刷一刷，余额不足，死定了，死定了。哎呀，哎呦，我都能想象出这男的怎么死的了。给媳妇儿花钱，众位男人要大手大脚，不顾一切，得舍得。哎，比如说带着您的夫人，去一些专卖店，到了这个店以后，一看，呼，琳琅满目，全是的啊。这时候您该怎么办？嗯，千万别过去，他看你也跟着看，显着小气。哦，不过去，不过去，那应该呢？躲着远一点，找机会跑。躲远点，找机会。众位懂得什么？分析啊啊！女孩看一样东西超过30秒就是喜欢，超过1分钟就是喜欢，而且想买；超过2分钟就是特别喜欢，而且想买，但是嫌贵。哎，回来观察观察这个。这时候怎么办？啊、2分钟了，圆圆过来。你遇见熟人了？不认识，服务员。真会叫。哎，过来、啊、看我这个首饰，这个全要了。哎呦，画个圈全要了。当时这姑娘都疯了啊，先生，圈里的都要了，我全拿过来。这时候记住了，好男在嘴，好马在腿，还得会说。那当然了。怎么说？会说会做才能达到完美吗？啊，夫人，哈哈哈哈哈哈。你这夫人抢来的吧？压寨夫人。